今年因只二十二周年的嘉南疗养院，十一号上午举办盛大的关庆活动，由着以来长辈带来精彩的歌舞表演为活动接开序幕。会长也特别表扬表现优秀的员工甲志工。这届的重头戏就是这个向正二十二岁的生日鸡卵糕，在贵宾甲意大利同仁的见证之下，议长吴文正也代表彩霞鸡卵糕，期待未来一切顺利。议长也强调，未来将会持续配合政府的各项政策，也会持续努力来照顾台湾市民的心理健康，希望所有民众都会使好好的。今年呢是一个防疫的一个重要的一年哈，特别挑战特别多。这些挑战呢来自这些防疫，另外一个就是呢防疫所造成人们的一些恐慌害怕。那我们在医院当中呢也把这个工作呢做好，同时让我们的病人呢在防疫期间呢减少恐惧，减少焦虑，同时呢在家庭上在生活上都能够圆满的过正常的生活。我想这个是最难得，没有大家各个位一起帮忙，我们大概很难做。那刚刚跟这个监法院的董院长稍微聊一下，他是在地人哈，他对台南非常的熟哈。那其实在医疗之外，我们也合作哈，包括这个有在这个司法方面也做一些合作，不管是家暴，不管是性侵，不管是药瘾，不管是酒醉驾驶，我想都是我们在未来呢可以再开发的领域。那这也是国家社会安全网的一环哈，未来酒驾是地方上我们会发展的重点哈。那这个方向会配合的一个办理哈，那在司法上面我们也会努力的处理哈。那这边还要特别感谢哈，这个在路上的这个社会局啊局长哈，他们有特别提到我们在安定区呢，目前想在成立一个住宿型的长照机构啊。那这个部分呢，我会在做更多的社区的一些服务，照顾我们台南当地的居民哈。这是我们未来的一些发展。不过不管怎么样啊，今天最重要的除了感谢大家以外呢，也期许我们大家再一起努力啊，一起厚厚。除了配合政府相关的政策以外，嘉南疗养院也当了规个大型型的长照机构的全新义区，希望扩大服务的能量，要让民众看到不同的嘉南疗养院，同时面对疫情也会持续来努力。但新闻国播一采访不到。